因现在共机界是持续的扰台，像是11月29号早上6点到30号早上6点，总共侦获了这个共机是有13架次，那共舰则有3艘次持续在台海周边活动。那由于中共对台湾的企图心是昭然若揭，那解放军挑衅动作更是频繁。美国国防部在当地时间周二就发布了中国军力报告，列出了中共对台湾的4大可能的军事行动。第一项可能选项就是海空封锁，那包括切断台湾重要的进口来源，那逼迫台湾投降，并伴随大规模的飞弹攻击以及夺取台湾外岛，而且中共可能会同时对台湾发动电子战、网攻还有资讯战，就是达到进一步的控制国际舆论。第二项呢，就是有限度的武力胁迫或者是逼迫行动，中共可能是有限度的运用各式各样的阻断性、惩罚性或是致命的军事行动，同时利用资讯战对台湾发动经济跟政治的行动。第三就是空中与飞弹的攻击，中共可能会对台湾重要政府或是军事目标来发动精密的飞弹空袭，以削弱台湾的防卫能力、领导阶层或是民众抵抗的决心。最后一个呢，就是入侵台湾了，很有可能会执行联合的登岛作战，其实就是结合像是电子战、后勤、空中、海上支援等等，来突破或是绕开台湾海岸防线，来登岛抢滩。不过，美国的这份报告也指出了，其实中国大规模的两栖侵略，不止也会消耗中共自己的这个战力，而且呢，也会引起国际的干预。即便真的是登岛成功了，也将会对中国国家主席习近平构成重大的政治以及军事风险。而中国这样的阿把行径呢，其实国际社会也看不下去。日前才在 G20 上跟习近平有口角的加拿大总理杜鲁多，他其实谈到最近中国的白纸运动，那杜鲁多就说，中国人呢绝对是有权进行抗议，那也会继续支持中国人权。其实他字字句句都站稳了力挺中国民众的立场。